欢迎来到小九撩剧，今天小九带来由蜗牛江江编写的《锦衣之下之先婚后爱》系列第62集《今夏欺瞒陆毅》，后果不敢想象。喜欢一个人，岑福来报说是上官大人前来探望，陆毅去与上官大人会晤，今夏便闲了下来，坐在餐桌上吃谢霄带来的小吃。这厮虽然说话不着调，但是找来的美食却让人甚是满意。今夏一边吃着甜点，一边喝了一口陆毅剩下来的粥，想着陆毅刚才撒娇的模样，啧，简直没法看呀。这还是他的夫君锦衣卫谦是陆大人吗？想着初次见面时那张冷脸，再想着刚才撒娇那般耍赖的模样，天啊，简直就是天壤之别。他怎么想也想不到昔日的人居然会变成这般模样。今夏一边喝着小粥，一边黯然，这个男人不会有精神分裂症吧？新婚时期的人就是这般，在一起时眼里只有你，不在一起时心里只有你，仿佛这世间只要想到与他有关的事情，便不会觉得无聊，便会觉得生活格外有趣。正如此时此刻的今夏一般，只要想到和陆毅相关的事情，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，都是一件幸福的事情。仗义。正当今夏悠闲地喝着小粥的时候，谢霄突然间跑过来辞行。严大侠，我不能在官驿陪你了，乌安帮遇见点麻烦事情，我先回去处理一番。怎么了？需要我帮忙吗？难得见到谢霄如此慌张，今夏不免有些担忧。乌安帮的弟子在码头被杀，我必须要去查看明白。被杀？谢圆圆，你等等，我陪着你去。今夏虽然经常调侃谢霄，但是遇见正事时却敢于出头，从不含糊。不用，这件事情比较危险，你还是留在官驿等我就好。他一个大男人，自然不能让女人陪着他去冒险。说什么混话呢？你家有事情，我怎么可能不帮忙？况且我又是官府中人，这件事情于情于理我都要管。今夏不给谢霄拒绝的机会，便直接往门外走去。当他看到官驿内的小丫鬟时，想着要不要告诉陆毅呢？算了，还是先不要告诉他这件事情了，他的身体刚刚恢复，经不起这番折腾了，等他查明情况再说。随后他便对身边的小丫鬟道，若是陆大人回来，你告诉他我与谢公子听戏去了，让他莫要着急。今夏和谢霄一同来到了乌安帮，看见大厅内安放着五具尸体，一时间略有些气愤。到底是何人竟然如此猖狂，天光华日之下居然敢打开杀戒。爹，你个不孝子孙，你还知道回来？谢老帮主看见自家儿子，心中又喜又气。谢霄低下头不敢看着他的父亲，今夏上前自我介绍着，谢伯伯，我是杨成万的徒弟谢霄的师姐吴今夏。谢老帮主听见杨成万三个字后，便立刻将今夏当成了自己人，问道，老杨最近身体可还好？师父目前在杭州，不过他身体倒是硬朗，哎，若不是发生当年的事情，老杨也不会沦落至此。造化弄人呀，造化弄人。谢老帮主提起自己的多年好友，总是会替他打抱不平，心中愤愤。谢伯伯，这几个人到底是为何被杀的？今夏转移了话题，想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乌安帮是扬州第一大帮，黑白两道早就打好了关系，这么多年但凡看见乌安帮旗号，任何人都不会为难，也不敢为难。可是今日在码头却突然间闯进来一批人，杀人夺货简直是太过分，光天化日之下直接上来抢货吗？今夏疑惑地问道，就算是土匪也不敢如此猖狂。是的，这群人武艺高强，训练有素，不像是普通的劫匪。今夏蹲下身来开始检验地下的尸体，可是有什么发现？谢霄见今夏眉毛紧锁，像是有什么不妥之处。这些人身上的刀伤并非是普通的刀伤，从伤口的形状来看，这柄刀要比我们中原的刀略窄且长，看着刀口的痕迹，此刀应该极为锋利，这种刀在扬州城确实很少见。
这种刀是倭寇之人惯用之刀。金夏说出了自己的猜测。你的意思是？倭寇所为。谢霄疑惑地问道。嗯，不过只是怀疑，除非找到元凶。金夏望向了谢霄，将自己心中所疑讲了出来。怎么可能是倭寇？扬州城内从未有过倭寇。谢老帮主觉得此事定是有蹊跷。谢伯伯，乌安帮这么多年在扬州城内可是有宿敌？金夏问道。乌安帮成为扬州第一大帮，自然是有人眼红。宿敌谈不上，但是自然是有些竞争对手虎视眈眈。那么乌安帮最大的竞争对手是谁呢？金夏继续追问道。董家水寨，董其胜一直对乌安帮不满，但是却也从未做过什么过分的事情。谢圆圆，我们去董家探访一番如何？你怀疑是董家？谢霄问道。不知道，总觉得是有蹊跷。那我们以什么名义去呢？谢霄疑惑地问道。暗探。金夏本来想说你是不是傻，但是考虑到谢老帮主在跟前，便将那句话给吞咽在肚子内，只是淡淡地回复了一句，好，我们晚上一起去。正当金夏和谢霄商讨怎样暗探董宅，怎样声东击西，若出现意外怎样逃脱之时，某人正在官驿内走来走去，气愤不已。好你一个袁金夏，我刚刚出去一小会，你便和谢霄那厮听戏去了。你倒是有闲情雅致，抛下受伤的夫君不管，却与他人听戏，看来应该让你知道知道什么叫做以夫为纲了。看来平日里面对你太好了，以至于让你得意忘形。看着一脸黑线的陆毅，小丫鬟吓得直哆嗦，她真后悔不该帮陆夫人传话，这简直就是受刑好不好？小丫鬟的话传到了，可是这陆大人光顾着自己生气，却也没有让她离开。她走也不对，不走也不对，只能继续尴尬得到。夫人走的时候挺急的，说不定是难得一见的好戏，错过确实可惜。你是说她走的时候特别急？陆毅立刻反问道。是呀，他和谢公子走得特别急，知道的是去听戏，不知道的还因为发生什么大事情了呢。小丫鬟不明所以，继续说道，你先下去吧。陆毅打发掉小丫鬟，便立刻往乌安帮赶去。